有一只新组装好的小钟，刚刚一个小钟小闹钟，它放在了两只旧的钟的当中，两只旧的钟呢，滴答滴答的1分1秒的走着，然后呢，其中的一个旧的钟呢，就对那个小小的钟说：“来吧，你该工作了。可是我有点担心你当你走完了3200万次之后，你恐怕你就吃不消了。”那个小钟说：“天哪，3200万次啊！”这个小钟吃惊的，他说：“要我做这么大的事情，我办不到，我做不到啊。”然后另外一个旧钟跟他讲：“别听他胡说，你不用害怕。你只要每秒钟滴答摇摆一次就行了。”天哪，哪有这么简单的事情啊！这个小钟将信将疑的，如果这样我就试试吧。结果这个小小的闹钟很轻松的每秒滴答摆一下，不知不觉的1年过去了，他轻轻松松的摆了3200万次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很多人常常不知道自己该做些什么，青年时候的梦想以为很远，不敢去想，所以离自己的梦想越来越远。风霜的磨砺和肩上的重担时时让我们不知所措，你不知道接下来应该怎么样面对我们的人生。学佛人都希望梦想成真，成功却似乎远在天边，遥不可及。懈怠和不自信让我们怀疑自己有没有学佛的能力，有没有生活的愿力，进而很多人就这么放弃了家庭，放弃了事业，放弃了自己的身体的锻炼和健康。有多少人生癌症，靠着自身的毅力坚持下来，活到今天。而有些人生了癌症，他完全崩溃，死得比医生预计的还要早啊。其实我们不必想以后的事情，我们只管耕耘，不问收获。我们只要对别人好，别人终有一天会对我们好。我们1个月、1年之后，要想着今天我只要做好人，我念经学佛，明天我慈悲度众，然后我努力的去完成自己想做的一切，就像那只钟一样，滴滴答答的摇摆每一天。成佛的喜悦就会慢慢的浸润着我们的身心啊。